世新，看来明天的朋友圈又有猛料了。美丽也不能动人吧，提醒点吧。这是我们艺农家今年冬季的新款，请3位美女试穿一下。像周总这样狂妄又不羁、温柔又体贴的男人，现在真的是不多见了。我们必须要认识一下。我叫冬眠，不是冬天爱睡觉的冬眠，是冬天也要缠绵的眠。Shall I compare thee to a summer's day? Thou art more lovely and too short, sometimes too hot. The eye of heaven shines. Shut up！ 别在这给我丢人现眼了你！为什么你非得对我这样？我给你念诗啊！你是不是有神经病啊你？你赶紧回你的精神病医院去吧！ Shall I compare thee 精病 to a summer's day? Thou art more lovely, more temperate. Rough winds do shake the darling buds of May, and summer's lease hath all too short a date. The darling buds of May and summer's lease have all too short a date. 我好冷啊，能把你的外套借我穿一下？当然。别。芳芳，我也冷。亲爱的，车里暖和，你先上车里待一会儿好不好？啊？Shall I compare thee to a summer's day? Rough winds do shake the darling buds of darling. 怎么回事呢？不是你帮忙的吗？我冷，穿着皮草还冷，腿冷忍着。啊。你好啊，我叫杜克。你好，我叫，杜总，嗯。他叫宁可夫，他需要治疗。哦。怎么样？感觉好吗？冷不冷？不冷。我一直在寻找一种感觉，在寒冷的冬天，握着一双温暖的手，两个人朝着同一方向走去。括弧三毛说的。呀，三毛。啊，在这个城市里，我一定相信有那么一个人，想着同样的事情，怀着相似的频率，在某站寂寞的出口安排好了与我相遇。呼呼，
也是三毛说的。你也喜欢三毛？没错，我喜欢他已经很久了。好巧啊！喜欢三毛的女人，大多都是内向安静的，但是脾气好像不太好，特别轴，特别爱较真儿。你该不会也是这样吧？你猜一下呢？宁小姐，你别误会啊，我呢是个心理医生，好奇心特别强。比如说今天我就特别好奇，为什么你们仨都戴着这个窗户框眼镜啊？我每次参加你的 party 都会给我一个惊喜。那是应该的嘛，因为你们男人都喜欢不一样的惊喜。你太懂我了，下次我带你去一个更大的泳池，我要给你一个惊喜。哦，真的吗？那下次我要再扮美人鱼，你扮什么呀？我就变成海马。你太幽默了，谢谢扎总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好，那你以后要常常来我们俱乐部啊。没问题。慢点。好，扎总请。拜拜。拜拜。再见，扎总。珊珊，我要先回去了。我刚才喝了点酒，车就先放在这儿。杜先生开车送我回去。去吧，去吧。哎，我这个朋友病得很严重，不能放弃治疗。哦，我会对我的病人负责任的。发什么春呢？这是啊？想谁呢？是你找的那些货色，能想谁呀？我？什么叫我找的那些货色呀？我找的那些都是高精尖，别喝了几天洋醋就不是国货。瞧不起我们海归是吧？不是瞧不起你，是压根儿就没人瞧你，大家都挺忙的。雷闪闪，我要不是打不过你，真一巴掌给你呼墙上，让你抠都抠不下来。你跟宁可风不也没找着人吗？瞎嘚瑟什么呀？可风呢？走了。一天晚上不抱着杨大伟就睡不着是吧？今天还真不是要跟杨大伟一块儿睡。跟谁呀？